喂，有吗？喂，测试，测试，有，喂，喂，有吗？喂，喂，喂，这个关掉。test，然后这个把它关掉。
兄姐大家平安。真欢喜，今日过一个好的天气哦。感谢上帝，赏赐好的天气下，咱会当组织伫伊的电影内底，做阵来做礼拜吼。咱下头同心来祈祷。愿天父爸，感谢你，你赐活命，你赐勇气，你赐能力，互每一个人会当来到你的面头前。我嘛更感谢你，阮会当组织伫你的面头前，做阵来做礼拜，恭敬伫你的面头前听你的话语。望主安静阮每一个人心，互阮伫今日礼拜中间会当对牧师的讲道中，知你的道理。阮将今日的侍奉礼拜恭敬奉献伫主的面头前，阮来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来求，阿门。各位兄姐，大家平安。真欢喜伫主日，咱看到大家，咱伫遮共同要来敬拜咱的上帝，同心要来学乐。咱要做礼拜进前啦，咱阁共款要甲来念今仔日的圣诗36首。36首，上帝的恩惠慈悲，极悬无地比，仰望关山，领四边。白色满遍是，透早迄门山花开，日头发光辉。这山悬大人心酸，这是心酸。主恩阁较悬。咱若要吟诗的时阵我真爱家词拢家了解，因为词若了解的时，你阁较会当去体会到这作词的人伫做这个词安尼真水所以咱伫吟的时候阁较有感觉。你看这首诗内底第一节的第二句，极悬无地比；第二句，极深无地比；第三节。极宽无地比，这就是伫形容上帝的听，遮尔悬，遮尔深，遮尔宽，这是作词的迄个伊的意思。迄文山伫咧倒位啊？咱定定伫圣经内底咧看迄文山拢有定定伫看到伫倒位？伊是伫今仔日的叙利亚甲黎巴嫩的迄个中间的足悬的迄个山较近迄个以色列的边界。是一个土地足丰富的所在，种水果拢足水啊，树啊嘛拢足大丛的以前以色列未进入迦南地的时阵，伊是一个拜巴力，巴力就是拜偶像的所在，足侪迄庙寺伫咧遐所在。当以色列进入迦南地的时阵，这个山迄文山真做敬拜上帝的所在。所以若有去遐佚佗的人，会当阁看到一寡迄个偶像的庙寺的遗迹啦所以伊用这个迄文山去表示上帝的听，遮尔悬，遮尔深，遮尔宽。好，咱来吟这首诗，其实这首诗嘛真熟啦这海水深水长。
三节。上帝的恩惠慈悲，结看无得比，伊望无际的沙漠，遥远的风波，千千阿拉别空扬，月光的照射。佮请咱献开550首，550首。我做基督兵丁，这是较活泼的歌吼。咱基督徒都爱安尼活泼吼。咱30拢甲唱吼。来，我做基督兵丁。旗海着上小船，滚滚无海洋，时刻到派上前，唔通失敬心，求主赞我永免，好我为得胜，求主是大。我做基督好声，就有好平安，时常困他圣经，道理就正明，心思古当断情，那就行滚定，求主赞。是大观念，盼我无时天，求主带我向前，导引我天定。第3节，我做求主感情，中好大向前，我可相信。小文件，带罪人归乡，求主赞我前面，好我为得胜，求主是大观念，看我无时天，求主带我向前。请咱来看第1节的第4句，较早姓氏是讲温困无爱用啊吼，所以即马是讲困紧吼，困紧无爱用吼，这较无共款的所在。好，佮请咱来吟405首，405首。主上帝，早起时你话听我的声，咱来到上帝面前。来祈祷，来听上帝的声，主嘛要听咱的声。咱来唱2遍。主上帝早起时，你会听我的声。早起时，我要对你拜礼，我的祈祷，望你应我，我要。
静来闭班心做礼拜。所以，咱已经有大诶祭司头，上帝诶囝耶稣，经过遐个天，等着好胆就近恩典诶座位，通受怜悯，也得到恩典，做及时诶帮衬。耶和华我诶石盘，救赎我诶主啊！愿我诶喙所讲诶，心所想诶，伫你面前得到接纳。请咱即时来吟圣诗36首。圣诗36首，上帝的恩惠慈悲，上帝的恩惠慈悲，极悬无地比。仰望关山，领四边，白雪满遍时。透早迄门山会花开，日头发光辉。这山悬大，人心酸，主恩。搁较悬，请咱起立来吟全首。这
咱只是来用使徒圣经来做咱信仰的告别。使徒圣经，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比正神投胎，为在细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顶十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也坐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堂的教会，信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这是请咱来启用，伫圣诗后面启用文20篇，启用文20篇。好，同齐来启用来。主啊，你世世代代是阮的避难所，大地甲世界也袂造成。你互土做的人归回土粉，对你来看，1000年亲像过去的昨日。你用大水甲人冲走，人生亲像一场迷茫。早起时发起来无声。阮因为你的受气消灭，你将阮的罪过摆列伫你的面前。阮的日子拢伫你的受气的过去。阮的岁数不过是70。阮得到的不过是劳苦忧愁。啥人感受袂到你受气的威力？求你教阮会晓算家己的日子。上主啊，你什么时才要改变心意？求你透早就互阮享受你的慈爱。你互阮一生伫偌侪艰苦灾难。求你互你的仆人看见你的作为。主，阮的上帝啊！求你互阮一切的工作顺利，求你互阮所做的一切亨通。咱只是要请主日学来献诗。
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正山也未生出，地甲其中所有的万物也未造成。你就是上帝，你早伫地，现在伫地，将来也永远伫地。你是阮的耶和华上帝，是万物的主宰。感谢你创造万物，互阮会当享受其中一切的美好，互阮目睭通观看景致花蕊的水色，互阮的耳孔会当听通叹鸟只的声音。搁使活命来养饲阮，互阮会当逐日享受你无限的恩典。主感谢你，原是何等的福气！原本阮的生命伫罪中，因为主耶稣的保护，阮会当得到拯救，无阁受到罪的捆绑。总是阮踮伫罪恶中的生活，阮若无警醒，无靠圣神来引带，无你的话语正做阮的光灯，阮就真容易陷落伫罪恶的引诱中间。主，你是阮的快乐，是阮的帮站，是阮的避难所。求你使阮有信心，会当赢过侪的试探。靠主圣神会当过着得胜的生活。主伫生活中，阮难免拄着种种艰难困苦。当阮夜深来到伫主你的面头前的时，求主你来帮助阮，互阮伫你的内面会当得到真正的安息。主啊，阮为着伫4月初3花莲大地冬来祈祷。原来真水，侪人爱去的泰鲁国国家公园，尤其是伫沙卡党的步道，因为地冻造成山崩地裂，阁侪厝体倒坏，致使侪人有失实。到今仔日，还阁真一寡人也未找着。主啊，真侪灾害是阮无法度提醒知影，甲无法度想象的。阮也知，伫世界的侪所在，也阁有侪的灾难不断地发生。这是阮无法度抵挡的。对着这，互阮知，阮人是遮尔的微细，遮尔短暂。阮只有求主来怜悯，来看顾，互遮拄着灾害的遮个家庭，嘛互政府会当用真紧、真好的方法来帮衬。主啊，阮的性命是对你来，阮深知一万年久就过去，互阮知影，阮家己会晓算数阮家己的日子，甲主你的恩典。亲像保罗受你拣选，恩典就临到伫伊，成做你重用的器具。主你帮助阮，会当学习无看环境，会当坚心坚固你。无论伫什么境遇，相信主耶稣拢甲阮三脚同行。主啊，求你来透帮阮的甜盼。阮的病痛，阮会侪重担，将信心、疼心、热心来享受互阮，互阮会当带着永远活的愿望来过喜乐的人生。主啊，今仔日同心伫你面头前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阿免。主
咱同齐来看上帝的话，咱要看新约圣经《使徒行传》第9章。《使徒行传》第9章要对19节看到25节，我来读，同齐来看。已经食就勇行。扫罗甲大马色的学生三甲带几若日，连边伫遮的会堂宣传耶稣，讲伊是上帝的囝。听见的人拢戆硬讲，即人敢毋是迄个伫耶路撒冷残害犯那求救即个名的嘛？搁来遮调治逼迫，来拖因交互遮的祭司头。独扫罗越发有气力，扑倒带伫大马色的犹太人，辨明即个是基督。23节，过侪日，犹太人三甲计谋要杀伊，总是伊的计谋扫罗知，因也入眠伫城门里长等，要杀伊。若是伊的学生，透暝将扫罗用拿对城墙，甲伊垒落去。请经看到遮，这是请牧师来讲道。牧师的讲题是生命的转变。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主上帝，阮伫你的面前献上感谢。每一个日子，每一个时刻，每一个所在，拢是你定着对阮每一个人的心意，互阮伫你的心意的稳定的内面，阮会当听调着主你对阮讲的话，互阮会当有气力向前来跑走。这时刻，阮自责，愿主你的话语进入到阮的心内，互阮听着你的话语，互阮每一个人拢领受对你下来的祝福。愿主你亲身看顾阮伫下面的时间，愿仰望祈求你来引带，同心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有一句话安尼讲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就是咧讲，古早的人对即句话的理解是讲，侪的人因的个性实在是真歹去改变。伊原本的性情，其实拢无法度伫伊一生中间有一寡转变。但是咱知，咱自细汉，咱伫学校也好，咱伫教会也好，咱伫家庭内底也好，拢讲你要养成一个好的习惯，你要将迄个歹的习惯甲除去。但是咱要改变咱的行为，咱要重建咱的习惯。敢若有一寡困难度伫的，就是有人会安尼想讲，当咱人想要戒除遐无好的习惯时阵，其实有心，但是做袂出来；也是讲想要养成一个好的习惯的时阵，做到一半就放弃啊。总是敢真正是安尼呢？人咱想要改变，敢真正会拄到即种的状况呢？咱若对历史的角度来看，的确，伫每一个世代咧交替的时阵，伫当时的人、遮的事物、遮的环境，拢会对着时间做一个改变，有无共款的面貌来出现。但是咱人敢真正无法度改变吗？伫基督教的信仰的内面，咱咧宣教的时阵，咱拢传达咱信仰的一个观念，拢会强调一件代志，就是当咱相信上帝，咱信任耶稣基督是救主的时阵，然后咱接受洗礼，那呢，咱讲咱的生命就互上帝更新改变啊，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若是安尼，咱来看，毋知咱对圣经了解有偌济？你敢会当讲伫圣经内面，你会想到有几个人物，因原本的个性是无虾米改变的，就是自头到尾，你读到即个人物的时阵，
伊自头到尾拢无改变的，有无？我想有。也是你咧读的时阵，有倒几位，拄你开始咧读的时阵，甲上尾伊拢改变啊咧。那呢，迄个无改变的原因素是啥物？互因坚持因无要改变，也是遐改变的人有啥物款的原因，互因做一个转变呢？今年咱读《使徒行传》，伫早前咱读到第7章，介绍扫罗的出场。伫第8章内面，咱读到扫罗开始咧追杀军队耶稣的人，迫害教会的一个工作。所以伊咧掠遮的信徒，互即阵相信耶稣的人关入去监狱的内面。对当时扫罗的目睭中，伊所看见的是，因就是违反犹太宗教的人，因就是做遐抵触犹太教义的人。所以，若照着当时的律法来看的时阵，因爱受到处罚，因为扫罗伊坚信伊所做是对的，因为伊要维护整个犹太宗教的纯正。当时的人对着跟过耶稣的这群人，因咧认定这群人是犹太教中间的一个细细的团体，是属于犹太宗教中间的一部分。因为这个角度，互扫罗认定因就是咧迫害犹太宗教的人。若讲一句较严重的，就是因是异端，就爱将因除去。所以扫罗伊真坚信，伊爱完成这款的使命任务。伊若找无到对方有这种的证据的时阵，伊就用真凶恶的口气来恐吓对方，逼对方来承认讲因是军队耶稣的信徒。所以当扫罗一连串咧掠遮的信徒的过程中间，这群信徒因惊吓，因拢离开耶路撒冷，四面逃走，要逃离这种互人掠、互人关的这种危险的状况。扫罗伊嘛知影，伊知影侪人逃走是往大马色去。所以就要求伫耶路撒冷会堂的遮犹太会堂的遮祭司写批去到大马色的每一个会堂，甲因讲，互伊扫罗有一个合法的文件，有一个正当的身份，会当将即阵逃走的人掠起来，无论男女，拢要将对方带转去到耶路撒冷来审判。扫罗得到大祭司的协助，摕到遮会当掠人的文件，伊随起身往耶路撒冷，对耶路撒冷往大马色行去。我想这段路嘛无真短，嘛无真长，所以扫罗一路在想，伊咧想讲，我要安怎来对付这群违反犹太律例的人？咱若对教会以及军队耶稣的这群人来看，扫罗是一个真主动咧掠这群人，扫罗是真主动想要毁灭这军队耶稣所建立的这个群体，而且这种的迫害唔那是伫耶路撒冷尔，已经往大马色去啊！会当确定的一件代志就是。教会也是讲，遮军队耶稣的人认定扫罗就是一位敌人，是咧迫害因的人。当扫罗伊要到大马色城，伊的旅程互人拍断啊。当保罗迄阵还咧路程咧行的时阵，伊心内还搁咧想着讲，我要安怎来拯救犹太宗教？伊有一个计划伫的。忽然间出现一个光，这个光有一个问题，将扫罗来问伊讲：
扫罗，扫罗，你为什么迫害我？扫罗趴伫涂骹。咱看到一个时间点，一个真特别、真雄雄出现的，甲上帝有关的这件代志，出现伫扫罗的身躯顶。咱看到这个声音连续刷喊两届，扫罗，扫罗。但亲像上帝咧呼召其他的人共款，比如讲伫创世纪42章第2节，上帝呼召雅各的时阵，犹原甲喊两届；伫出埃及记的时阵，嘛甲摩西喊两届；也是伫创世纪22章对亚伯兰的时阵，嘛甲伊叫两摆。这个时刻对天顶来的声音，嘛咧呼召着扫罗。咱看到上帝准备要来使用扫罗啊！当扫罗咧听到这个声音，后壁这个问题，讲你为什么迫害我的时，其实这个问题咧强调这个国外基督甲伊的门徒中间一个真亲密的关系。这个亲密的关系，咱会当安尼来理解讲，就是咧迫害主人的军队者。其实就是咧迫害这个主人，也就是迫害伊教会，就是咧迫害耶稣。伫奥古斯丁伊会认为讲，伫作者路加伊咧暗示教会甲基督中间迄个头甲身躯的这个关系，这个关系要反映出耶稣将门徒看做是家己的代表，那呢，就作者路加的观点，扫罗就是迄位迫害基督的人。所以，当扫罗这个时刻拄到这个问题，伊面对这个状况，伊想要知影一件代志，就是伫这个时刻，伊敢若是一个受到迫害、拍伫涂骹的人，伊要问的是。这位互伊拍伫涂骹的人是甚物人？虽然这个时刻扫罗抑阁毋知影耶稣是主，总是伊咧讲主啊，你是甚物人的时阵，迄是扫罗对伊所了解、伊真实的这种犹太教的灵界的观念。扫罗伊知影，伊所面对的是类似神的一个显现。所以，当伊即个时阵咧讲主啊，毋是讲伊知影耶稣是主，即个主啊是一个真单纯的一个称呼，因为伊知影对方一定是对迄个灵界中间一个真超然的存在。扫罗即位真忠实咧逼即个上帝的敌人的人，有可能变做上帝对敌吗？当扫罗咧称呼我的主的时阵，这个主后壁真正会变成做伊的主，这个主就成做扫罗呼召的开始。而且咱对《使徒行传》继续看的时阵，咱知伊毋那是成做一位信徒，伊嘛会伫将来为着上帝扮演着一个真重要的角色。扫罗的性命要改变啊！伊要结束对教会、对信徒的追杀，伊要改变，伊是基督的敌人。所以，当扫罗听到一个声音，拄到一个人在，伊要全然无共款啊！我对神学院毕业了后，我陆陆续续接受社会工作、咨商协谈的训练。我明白一件代志：专业的咨商协谈，的确会当真正帮助对方解决伊头目前遮的一切状况，但是却无法度真正协助对方解决迄个问题真核心的这个状况。陆续参加真侪课程了后，
我知影，若咱用基督信仰做基础的时阵，来成做协谈的一个准则。当然，这嘛爱对方伊愿意用基督教的信仰来将伊的心拍开，才有法度真正帮助对方，看见伊家己的内心，互因愿意进一步，互信心来引带。所以，若对这种协助的部分来看，咱人自细汉到大汉，咱的成长的过程，无论你认为家己是真平顺，拢真好，一切拢安尼行过来，也是讲你经历过真坎坷的经历，其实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咱拢捌受过伤，咱的心内拢有一个伤痕的存在。这个受伤的经历，有可能是对环境所来；这个受伤的过程，有可能是伫你学习的内底；这个受伤的过程，有可能是对你原本的原生的家庭所发出来；有可能对你的朋友。无论安怎，咱经历过这长长的时间了后，就成做你现在的模样啊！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真特殊、特别的恩典。咱拢每一个人是特别的个体，咱甲别人无共款。迄是因为上帝互咱每一个人的恩典、恩赐、才能、特质，拢无共款。因为这个无共款，形塑出咱每一个人。那呢，一个人都渐渐习惯了后，咱讲伊就定型啊。定型了后，咱人敢真正无法度互改变啊吗？有人讲有信仰就会当，总是咱若转来看到扫罗，扫罗是一位有信仰的人，但是你伫伊咧掠食信徒的时阵，你爱伊去军队耶稣，对当时的扫罗来看，迄是无可能的。无的确，咱会当徛伫扫罗的角度来看，当伊咧看到伫犹太教内面有一阵军队耶稣的人，这阵人愈来愈多，形成一种力量。这种力量会当将这个犹太教的教义加以震动，因对犹太教的看法开始转变。扫罗徛伫伊的角度咧看时阵，伊当然爱照着伊所学习的，伊过去互人所教导的，伊爱拄起这阵伊所看做这个异端。因为扫罗认为因就是互人带歹去啊，背离上帝的人。但是现在咱即马知影，咱通过圣经的记载，咱看到上帝伫旷野的这个路顶面，用一个真奇妙的方式，改变了扫罗伊的信仰，伊对犹太教转化变做军队基督。我咧想，这种转变的这个契机，有可能是上帝看到扫罗伊真忠心咧执行上帝律例诫命，而且真坚持，伊无放弃、无放过任何一个人。我的确是伊这种的信仰的态度，所以耶稣用光甲伊照，互扫罗降服拍伫涂骹。所以当扫罗咧问讲：“主啊，你是什么人的时阵？”扫罗的心中其实有一个怀疑，伊咧怀疑是：我读了遮多，我受过遮尔好的犹太教的训练，我了解整个犹太教的这个神学。这个时阵，这个光互我拍伫涂骹，是倒一位我所未明白的，伫灵界中间的这个神，互我拍伫涂骹呢？这个时刻对天顶发出一个声音，讲：我就是你所迫害的耶稣。你起来，到城里去，
有人会将你应当爱做代志，甲你讲。扫罗毋是家己一个人行这条路，伊边仔还佫有其他甲伊做伙行的人，因看见扫罗，听到声音，却无法度明白扫罗伊所经历的，因为伫迄个时刻，这件代志已经开始改变扫罗的人生啊！当行的人毋知发生什么代志，虽然扫罗的性命已经无共款啊，悔改已经开始啊！总是这个悔改是上帝伫伊个人的生命内面，迄个真客观行动的一个结果。这个悔改嘛，对个人的生命产生一个冲击。咱知过去，当时的人因要改变来归信上帝的时阵，常常有侪的人，特别是伊厝内底的亲人，拢会感觉讲，伊哪会做这种改变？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因为这种的改变是边仔的人无法度去理解。扫罗伫迄个时刻，伊目睭擘开，无法度看见。有人将伊揪入去大马色城内面，伊3工无法度看见，嘛无法度啉食。咱看到这位扫罗，过去伊是四过咧行，伊咧追求祭司的介绍批，伊去掠食军队者。但是当伊往大马色的这个路上，咧追杀的这个扫罗，伊是对一个真强悍的人，瞬间成做一个真软弱无助的人。上帝甲伊同在，所以上帝才呼调阿拿尼亚，通过异象，互阿拿尼亚有一个使命，但是伊提出一个合理的抗议，就是因为扫罗所做代志，伫过去是相当可怕的。但是上帝伫这个时刻，咧开始说明，伊表明扫罗伊未来的使命。上帝清楚咧讲扫罗毋那是对敌，也是迫害者，伊是一位受拣选的人。扫罗的呼召，毋那是伊敢若相信基督尔，伊要成做基督特别拣选的器皿。伊要伫外邦人甲君王的中间，以及伫以色列人的头前，要来宣扬上帝的名。这个嘛是咧预告扫罗未来的工作，伊要为着基督来受苦。所以，当阿拿尼亚照着上帝吩咐去行的时阵，阿拿尼亚将手放伫扫罗的身躯顶，互扫罗得到医治，而且领受到信心。伫这个时刻，扫罗毋那是无阁互人称作是一位迫害者，伊已经称作是扫罗兄弟。伊接受洗礼，伊食到遮的食物，这个食物咧食的时阵，有可能是圣餐，所以伊完全改变啦。信心借着换手，借着洗礼，互扫罗甲伊的过去相隔离，伊离开了过去迄种迫害者的身份啊。这个悔改是基督同工伫扫罗的身躯顶。是一个真大、真激烈的转变，这毋是咱人会当做，但是扫罗确实伊去经历到，伊对一位迫害基督的人，却互基督所接纳。上帝通过一位互教会会惊而且真痛恨的人，拣选伊成做伊外邦人。来宣扬基督的事的这个人，扫罗嘛称作保罗。咱伫《使徒行传》后壁拢读到的是保罗，迄是因为伊的名扫罗是希伯来文，保罗是拉丁文。
即个过去的敌人，透过伊两种的名无共款的身份，伊会成做未来犹太人甲外邦人中间的迄个平台纠牛。扫罗悔改了后，咱看到圣经记载着讲，伊死过咧传扬耶稣，讲伊是上帝的囝。扫罗的行动显出伊的使命，嘛为着将来外邦人的宣告有一个基础的开始。所以，当作者路加伊主张是将福音传予外邦人的时阵，这个福音毋是对人发起的行动，是上帝的引带，而且伫这个引带的内面，每一步拢有上帝所赏赐的记号，以及异象的确认，包括伊予扫罗的异象。所以，当扫罗改变，扫罗有行动来回应，互捌伊的人拢真惊吓。圣经安尼记载讲，扫罗伊伫话语的顶面、讲话的顶面，足有能力的。伊运用过去所训练、所学习的遮个逻辑的论述，来证明耶稣就是基督，来证明耶稣就是上帝的囝。互大马色遐的犹太人无法度来回应扫罗的论点，无法度甲伊来辩论。所以过了一段期间，这犹太人想要将扫罗杀掉。这个时刻，扫罗的身份却变做是迫害犹太教的敌人啊！虽然扫罗已经知影，伊爱为着基督的名受苦，所以当伊互人对大马色的城伫暗暝用大拿放落去下骹逃走，伫迄个时刻，扫罗成做一位受迫害的人。总是扫罗，伊知影伊家己的使命，扫罗伊知影伊未来所要面对的，但是伊犹原想要甲使徒有一个建立一个关系，互使徒来确认讲，伊要传的是甲使徒所讲的好消息是同款的。但是咱看到即阵使徒，因爱先做一项代志，就是克服因心内的即种惊吓。因为这个真恐怖的敌人要来到因的头前，爱因克服这个惊的心理了后，因才有都真正来接受扫罗，因为接受伊即摆的身份是扫罗，伊这个时刻咧遭受迫害。我想扫罗已经体会到国外基督的临在，扫罗嘛得到使徒的认同。所以，咱看到扫罗经文描写讲，伊真大胆咧奉主的名宣讲耶稣是基督的这个事例，以及将家己亲身所经历的，甲人来分享，甲人来讲。各位兄弟姊妹，咱看扫罗，扫罗伫伊悔改进前，伊的人生有真大的优势伫的。怎样讲？伊是犹太人，伊是罗马的公民，伊受过正统辩论的训练，伊对律法真熟。安尼来看时阵，伊是当时社会迄个阶层是上悬阶层的人，总是伊会当掌控别人，而且去迫害别人。当伊拄到基督了后，伊成做一个器皿，伊成做别人生命计划中的一个工具。扫罗咧回应上帝，那呢，咱在座的每一位，咱拢已经相信耶稣基督啊，咱拢宣认耶稣是会救我。那呢，你的生命？敢有因为拄到耶稣基督，你做了什么款的改变吗？这个做，毋是讲你的行为，你家己要去做。这个改变是上帝伫你的生命中
有甚物款的改变吗？也是讲，你认为因为耶稣基督，你甲别人有甚物款的无共款吗？我相信，无论咱每一个人是毋是真正明白你即马家己有甚物款的无共款，但是因为你相信上帝，相信耶稣，相信信神，伫你相信的迄个时刻开始，你的生命已经受到改变了。那呢，咱要做的就是爱回应上帝。有的人讲，我已经回应啊；有人讲，我当咧准备要来回应；有人讲，我已经咧回应啊。无论你的状况是安怎，请继续不断来回应，也来备办呢，咱恳求信心来引带，互咱能做出上帝所欢喜的。咱来学习，亲像扫罗共款，坚持去向人来诉说基督耶稣的代志。扫罗的生命转变了后，咱看到伊毋但是咧传讲的即个能力加添尔，伊还阁有的是活出伊基督耶稣的即个教导。生命的改变，的确，咱会互身躯边的人感受到无共款。即个无共款，就是伫信心的引带下面。人会真明确知影上帝的心意，人会知影上帝颁布者的努力典章的用意。咱会当对灵内面，甲耶稣基督三连，对心内咱来找求上帝。所以生命的改变，毋是迄个时刻尔，生命的改变是一个连续线的状态。上帝通过侪的代志，互咱每一个人搁较明白真理，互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伫即个过程的中间，继续咧转变。即个转变，咱会当讲是咱伫信仰，咱伫咱的灵命顶面的成长。所以当咱领受到即种的成长，咱领受到即种的转变，咱毋是家己领受尔。咱爱伫每一届领受了后，爱用行动将基督耶稣过活的信息传讲出去。最近，甲团队咧准备做教会一个历史长廊，咧看到一寡资料的时阵，我看到咱教会过去捌做侪对外宣扬福音的事工，而且每一届咧做这个事工呢，拢有人接受洗礼，有人愿意进入教会，有人要成做上帝的囝儿。现主时，咱教会所进行的社区据点的事工，是伫周间的时阵来做。这个事工已经进行了6年外的时间。当周间时，我看到伫教会周围四周围的遮个长辈来到咱教会的空间。无论因伫旧堂内面咧做运动，无论因到地下室来做伙共餐，也是伫下晡的时阵，伫咱的团契教室做伙咧耍拉米、看电影，因拢咧享受到上帝所赏赐即个空间的恩典。有可能因知影教会，总是因也无明白基督教的信仰，所以今仔日我特别邀请苏长老，确定要来甲咱分享。当伊咧分享的时阵，我邀请众兄弟姊妹，咱做伙来为着遮社区的长辈，咱会当为着因会当来明白耶稣基督伊的生命得到改变。咱每一个人想看卖，咱会当为着即种的代志，你会当奉献生命。奉献毋是干那金钱尔，奉献是咱有行动。那呢，咱会当想看卖。我想，生命真正的转变了后，是要荣耀上帝的名。这荣耀上帝的名，是要互人会当明白耶稣，互对方的生命
会当转变成做上帝的器皿，互对方的性命转变成做上帝的器皿。咱同心来祈祷，全能的上帝伫你面前，阮看到所有的转变，阮知这是上帝你计划中的一部分。阮每一个人，阮明捌你，阮的生命的转变，嘛是你互阮每一个人的恩典疼痛。愿主你亲身看顾阮每一个人，互阮当阮领受到的时阵，阮爱做出行动来回应。透过你的引带，我们将人的生命的转变仰望伫你的手中，我们要为因来献上感谢。我咱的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过来吟圣诗550首，圣诗550首，我做基督兵丁，我做基督兵丁，着好打进前，气海着常修正，困境无爱用，时刻甲歹三争，毋通失警醒。求主赞我勇猛，互我为得胜。求主施大权能，看我无时停。求主带我向前，到永远天庭。请咱起立就吟绝首。请坐，请咱继续来备办奉献。
请坐。咱先来读金句2遍，然后就将时间交互负责据点的迄个所长老来报告吼。来，请。到底伊大家着同心，三体贴，三疼亲像兄弟，怜悯谦卑，彼得前书3章8节。到底伊大家着同心，三体贴，三疼亲像兄弟，怜悯谦卑，彼得前书3章8节。大家平安。这个社区的关怀事工，本来这是伫咱正月28迄个和会的时阵，社区的事工报告，我都爱报告。因为迄天的迄个，咱有要旧咧过年的摒扫嘛，大摒扫吼，所以时间较迫，所以我甲牧师讨论了，想咱用今仔日来报告，互咱兄弟真侪人还毋知吼，来报告互咱知影。我想咱逐礼拜来教会时，拢会对两边看到遮个广告，吼，遮个布条。这拢伫周间咧进行，所以呢，可能有诶较兄弟较毋知影吼。若是甲即个时阵，会记得伫6年外前，咧要7年啊，咱社区要成立诶时阵，我若甲阮伫遮有报告讲要安怎成立啦，要安怎来进行，迄阵拄甲社会局有接触了，开始要开办诶时阵，咱小会同意了，我才有说明，邀请咱兄弟来参加。因为爱有一个打开始爱有30个以上诶兄弟来报名啦，吼，安尼。所以呢，是安怎会安尼呢？因为咱知影咱的国家，咱已经是进入高龄社会啊，到今年已经是超高龄社会啊，吼。就是讲65岁以上，20%，5个人多一个老人啊啦，吼。所以已经是真严重啊，吼。所以这是咱所以呢，咱教会嘛，甲这个事看真要紧。不能置事外啦，置身于事外，所以咱就有甲邀请伫106年2017年的3月，咱就总会有邀请社会局的承办来这个浙南教会伫遐来说明讲，咱教会国教会啦，若要成立这社区老人关怀事工的这个操作，要怎操作所以伫遐来开始啦所以我转来了，甲社会报告了，就开始来筹备，看到咱的场地。咱的空间、咱的人力、咱的设备、咱条件拢符合了，所以咱开始来着手来进行。所以第3个月来，咱就甲拢准备好势了，伫1806年6月7日，咱就正式来运作来运作。开始就这个课程安排啦开始是用动态甲静态，主要是要互咱老大人呢，就身心灵拢有健全了，能够体能、智能想提升肌耐力的训练手脑协调、记忆力。这方面的课程来帮助这老大人所以有茶杯有茶杯这个日本方块，咱这单有这个相片，咱会当参考过来这就是迄个拉米即摆搁咧进行6年或7年，搁这老大人真介意、真需要真好，搁有缠绕画有养生电锅料理、电锅菜中医养生协调保健陶笛课这方面，搁较重对咱教会搁较影响较。咁较明显就是咱的四周围环境的绿美化啦。咱若知影讲，这个咱的环境算袂歹种足侪花有人看还有园艺课。所以我则简单用这个课程的这个相片，互咱来参考这是茶杯茶的用手、目睭、头脑安尼的变化反应这是即嘛真趣味。了后咱嘛伫圣诞节嘛，伫有表演过这是茶杯的训练。过来就肌耐力，这拢超逐礼拜2、3、4、5拢有咧进行的弹力带，然后有这是迄个用迄个保特瓶做肌耐力的运动的迄个运动，做互你的握力迄个较迄个伸展各方面拢有啦这是上基本的。这就是日本方块这踏步
你嘛看一个一个吼，老师给你变化，135、246安尼跳，啊，结果跳毋对，有那脚会小低、小破咧吼，真趣味。啊，这就是训练你的记忆力啦，吼，这嘛真好吼。这啊，有诶边仔甲指导吼，甲教安尼吼。啊，这左右拉面吼，这是这长辈吼真介意诶吼，就是讲通伫遮安尼，大家暗嘛当开讲吼，交朋友吼，这就是拉面。啊，话讲啊，这个毋是麻将，毋是呢。吼，这麻将无看，这用数字去组合吼，去组合尔，啊，所以咱训练你的脑力甲记忆力啦吼，这真好。啊，咱教诶，这是2年前诶相片吼，啊，所以咱教诶嘛有80位阿嬷。第3个，咱中和教会有举办一摆迄个拉面比赛，啊，60几个中间有，咱得第4名呢，这啥你知无？可以啦，吼，请去这，你们看安尼哦，伊是嘿头脑足清楚哟，伊是拉面的教授级别呢，好所以哦，真好啦，真80几岁啊，吼，啊个真厉害哦，啊缠绕画，哦这嘛是。这一张白纸，啊！你敢若一支笔咱就好啊！啊！你慢慢啊画，你看画甲水，吼！啊，咱捌伫咱外口捌有做展示过啦，吼。这嘛80几岁阿公，等下介绍吼。这伊什么？这嘛是纸甲边尔呢？另外，到尾啊，乌白了，会晓进这个彩色的吼。啊，伊本身建筑师，所以足趣味的吼，所以啊，互咱真。学习啦，学习讲吼，学习足强的吼，这能力足强的吼，这嘛是。啊，佮来电锅菜，吼，用电锅煮菜，吼，啊，这有12节课啊，所以呢，做足济菜吼，要节约的时阵呢，大家拢会当准备一项菜啊，伫遐来，大家来分享吼，这是节约的时阵。头题班的时阵嘛，真迄个，咱的陈荣义长老呢，啊，伊真心啦吼，几啊2、3年拢甲咱迄个啊在。伫咱遮拢继续持续咧教，啊，咱若去咱的分局后壁迄个新农照护中心啊，即拢纵然伫在收容迄个吼，啊，伫遐有圣诞节时拢有来表演，啊，分圣诞节歌曲吼，因听甲因做迄个，啊，咱教会本来逐年都拢有分红包互因啦吼，所以这咱对因来算真关怀关心，教会的关心。不然就是即个田园城市啦吼，这就是。会当讲，社会局嘛是讲，伫咱的据点每个据点啦，你四周的环境啊整理又好哦，所以咱嘛有申请这个专栏，就是要请这个园艺技师吼，参与的环境的改造，啊，佮有教学吼，互咱的教会，互这个据点的四周围焕然一新吼，啊，咱来看咱教会6年前的经营什么款啦吼，这是咱后壁，这咱教会进前的后壁吼，啊，这是咱头前吼，种田的树仔遐边遐吼。啊，个是咱路边，这路边吼，这较早的经营吼，就是无啥好看啦吼。啊，所以咱就有因为这有申请这个专栏，所以咱有一笔经费，咱会当来处理，咱会当来进行，吼来做。啊，咱教会兄弟呢，真侪拢来斗三工斗骹手，吼，开始来进行。美化了后就变安尼啦吼，咱有用，咱可能有人有过看啦吼，这是种香草，吼香草。啊，这头前这看起来对，咱的乡中庭都拢有啊啦吼，啊，这拢我定定换爱修正。过来就是园艺课程内底呢，这个讲师呢，教迄个免压水的啦，一个月拢免压水，你的花也袂，你的田仔也袂死啦吼。啊，这人讲要去出国要去游览吼，安尼无要紧吼，这足厉害。啊，个香草叶拓，这嘛是都较少咧用的，或者毋捌看过吼，所以嘛较趣味。吼，伊个香草叶拓就是。因为香草像紫苏啦，或者其他迄叶啊，啊用一个棉布白巾啊呢，底下落去引，甲迄落安尼吼，就足水的彩色的做起吼，咱的信用长了嘛，底下个向足欢喜的，反正咱伊嘛是迄个吼。当然个真济啦，啊，因为像迄个人，所以拢无种翕出来吼，好，啊，共产就是咱据点的会算一个真热门啊，真受欢迎的吼，咱因为咱有专门的，咱的姊妹呢有专业的吼，啊，所以出出来菜样菜色多样，啊个卫生，吼，啊个好食，吼，啊个啊所以拢伫增高，你30分增加到90分啦吼，啊，因为咱场地咱地下室都差不多安尼尔，所以咱就无得去增加，吼，就是增加，吼，这是这个疫情进程啦吼，啊拢摆满吼，安尼吼，足爽观的吼，啊看足好食的，啊
所以有时拢食啊无够，是安尼。疫情了后，疫情中间就是拢有停，捌停几啊届，停几啊个月，所以了后就社会规定讲要用饭包，家己载饭包起来，安尼较卫生，较迄个，还是疫情的关系，所以就无搁迄个无，若拢伫灶骹头尾食饭的时，拢人足济足投热的，足欢喜的。过来就是咱因为参加祭典了后，就甲政府有连结啦，所以呢，观船局呢就是逐年拢会举办迄个台北一日游热火长青咱祭典咱拢有参加像一年一摆，拢有游览车，佫有领队，互咱去参加草山。咱若讲去的时，拢甲咱去外口内底行一下尔，拢袂。暂时咱去的时，因有导览，伫遐甲咱介绍，佫带咱入去看所以真迄个中山老嘛共款，这拢一年一摆白石湖吊桥，佫翡翠水库嘛是爱有团体游览车这人入去，佫咱甲咱导览，这嘛是因为咱有据点，咱才会通安尼做做迄个。这种了的相片啦对内连接就是咱成立第2年，就是2018年，就是1807年的时，咱总会有成立一个高龄关怀小组、事工小组，直接关心咱这个全教1200几间的这教会这个老大人所以有开始要举办这个所有观摩。第1年先就是有全台湾有3位所在，伫北部、甲南部、甲东部做关怀的地点。咱教会是选择咱教会啦这就是2018年8月28日，伫咱遮伫这个所在观摩的场地有咱北部的教会有代表有超100通的来参加，来咱遮参加来迄个咱迄天咱嘛是用用餐邀请招待因啦过来就是咱参加这个净滩，咱逐年连续疫情的时咱休一年啦总会台北中会办的啦所以去三支咱的据点甲咱教会拢有超一半一台游览车大家拢嘛拢真欢喜这种迄个。过来就是个人关怀小组呢，嘛伫剑潭连续3年伫剑潭活动中心呢做迄成果发表像头1年拢有500几个单位那500几个长者啦据点长者都去参加。咱去年咱嘛是有咱据点咱的迄个陶笛班，咱陶笛咱嘛有去遐表演啦后来这是有几啊个这个媒体采访我来选2个就是第一就是这个立 TV。今天呢，我们来到台北木栅的文山教会，这里是历史非常悠久的长老教会，已经有130年的历史。那教会后方呢，就是木栅行政中心，前方就是木栅传统市场。身在这个闹区之中，环境是非常的清幽。那至于今天为什么会来到这个教会呢？因为今天这集我们找寻到的阿嬷，平常除了煮饭给自己的儿女孙子吃之外，也有在这个教会在担任供餐主厨，煮给非常多人吃。因此今天我们除了要跟着这位阿嬷来学习她的私房料理之外，也会带大家来认识一下文山教会这边有什么样的活动，以及供餐是如何运作的，一起来看看吧。好，那现在我身旁这位就是在这个教会这边已经服务了30年的苏长老，长老好。好。长老想请问像文山教会这边历史这么的悠久，那听说在新建这个新教堂也是经历了一番波折，可不可以请长老大概说明一下这边这个教会的历史？好，我们这教会到今年是130年了就在130年前，就1878年，当初有一个茶农，他就每次采茶以后，他就要从山上用挑的走下来。走到这里，还要走到新店，曲池那边，好远好远。所以有一次他就到那边的时候，有一个人在讲话，就是马偕博士的马偕医院那个创立者他在那边传福音，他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会让你得到安息。安息是休息的意思。其实这个是圣经的那马太福音第11章28节的里面的一段话。挑这个茶叶的这个，他叫张乃红张乃红先生他听到这句话说：“哎呦，这么好啊，我这么辛苦。”所以他就去听福音，听了以后听了好几次以后，他觉得，真的太好了，所以他就后来就信耶稣了，这样但是呢，这好几年还是这样走的很辛苦所以他们就召集了山上9位的茶农，他们邻居这样就到这里
买这一块地。那时候这里是太原街嘛，木栅的第一条街，对。所以就买这块地200多坪，就开始慢慢的从小的那个教堂慢慢大这样子。这个历史大概简单的就是这样。就是从买地到现在已经有130年了。对。那像刚刚我们早上进来这个教会啊，发现1楼教室有在上运动的课程，那可以看得出来这边教会活动非常多。可不可以请问长老这边除了运动课程之后，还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活动吗？现在时代是对智慧型手机就很流行嘛，老人家都不会用，所以我们有开那个手机班手机班，他们好喜欢还有我们考虑到，长者的记忆力都有时候比较退化嘛，所以在家里如果你要准备餐点的话，很辛苦，瓦斯开的话有时候忘记关是真的很危险，所以我们也有开那个电锅菜班，用电锅来自己来简单的煮，这个长者是很喜欢。后来我们还要动脑，我们有缠绕画。缠绕画你们不知道有没有听过？这对老人家真的是很静静的，就一点一线，你就可以就重复就画很多，创造很多。有的喜欢音乐，我们就有陶笛班，这个是慢慢的延伸出来，慢慢变化了。刚开始实在是没有想那么多，我们就运动，不止动一动而已我们还有弹力带啦，还有日本方块。一块一块那个跳来跳去，都要变化。当然我们教会是礼拜天是做礼拜嘛，就是那周间的话就空着没有那个，所以我们教会也觉得说对社区要有一些关怀、一些贡献，所以我们差不多10年前我们就想说，从小朋友，因为我们这木栅国小在旁边嘛，所以我们就跟学校联系了以后呢，辅导室他就介绍说比较弱势的这些还是外配的那些小朋友需要帮助，所以我们就开那个课辅班，就下午放学以后就来我们教会这里，我们就请老师教他们功课这样子。是。后来学校就有放学以后就有开办那个课辅班，他们自己有开课，所以后来就同学就可以到学校留在学校这样。后来大家讨论当中有想到说，老人这一块，现在我们是高龄化社会的啦，对。所以就想说，那我们要怎么来设计开办这个？可以再多关怀社会的活动。对。那就在4年多前，刚好我们政府在关心这一块，这个是长照2.0的前身就要社区关怀据点，就是说那时候我们刚好教会要想做这个事工，刚好政府有这个计划有这个政策，所以我们就跟市政府配合。是这样子，就是原本教会就有在想到这件事情，然后刚好政府的这个政策，刚好一起合作去举办这个，对，所以就开始这个共餐的这个活动。那因为老人家吃饭是一个大问题啦，有很多独居老人嘛，还有的子女上班就不在家一个人，所以吃饭也是一个问题。然后没有运动。都没有动，很少动，关在家里真的很苦闷。所以我们就当初设计的时候，就是设计运动跟共餐结合一起。所以我们就用礼拜2跟礼拜42天，11点到12点先运动。聘请专业老师来带他们运动，运动完然后我们休息一下，再到我们楼下共餐吃饭。所以这群一起在上运动课程的人，就结束之后就一起到楼下去共餐这样。对。那像共餐的这个服务啊，主要是服务哪一群人？就是要60岁年满60岁以上。60岁以上才可以过来参加。对。那60岁以上是带着身份证过来就可以进来的吗？现在很方便，现在有健保卡嘛。健保当初是用身份证登记2、3个月，那时候政府还在摸索怎么做比较好，所以要先登记。后来就我们有健保卡，所以后来用刷卡的。就直接刷卡就直接到社会局的那个网站。所以你一刷卡，社会局知道，你们这个据点有多少长者来，多少人来参加，然后他是60岁以上。对，有的都会剔除，你这边有的就会剔除。对，这样。那我想问，就是这些来参加共餐的长者啊，他们都是教会的弟兄姐妹吗？刚设立的时候是社会局规定说，你要成立这个据点的话，至少要30个人以上，所以我们就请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呢，有60岁以上的就来报名这样子先成立。开始开办的时候，慢慢的外面的长者他们路过，我们这里地点很好就虽然路过了，就没探回看，有在运动还有在卡拉 OK 我们是开2个，一个是运动一天是开卡拉 OK 嘛。
所以他们就会慢慢吸引他们来。现在4年多了以后，哇，现在就他们的长者比较多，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就人数就他们有时候让他们那个他们有的在外面听到这样，就大概10%，剩下10%的教会的。所以只有10%是教会这边原本。以前是100%。那可是是不是会有一些人来参加之后，觉得教会这边不错然后就来反而就是进来这边教会这边？对，很有意思啊！就有时候刚开始他们有的人都没有长者。大部分都是传统信仰嘛，他们就是拜他们所以他们对教会都不了解，而且会有一点心理上有点怕嘛。对，先问你说，那你们参加运动，还有是卡拉 OK， 要不要跟你们一起信教啊？这个很有趣哈。我跟你说，不用，不会，不需要。这个是要社会局跟教会合作来举办的这个所以不需要，你就来运动，就来一起参与，都没有这个设定这个条件。但这几年来了以后，他们觉得，教会。很好，很亲切啊，场地又这么宽敞，大家认识很多朋友啊，所以很开心啊，就是这样子。那像供餐啊，准备那么多的食物，是由谁来做准备啊？其实我们教会每个礼拜天都有，也有煮爱餐，就是我们教会的会友他们会吃大顿，但是他们是有的没有办法，他们没有证照他们没有办法再跟我们配合这个，所以我们就招募有证照，有那个。厨师丙级，至少要丙级证照的那个厨师，所以他去准备，然后我们招募我们自己教会的志工，现在也有外面的老人家的志工来当志工，志工就洗菜、切菜这方面的，主厨的话就负责采买，还有那个开菜单要怎么去配。所以就是从那个整个菜单的设计到采买啊、制作，全部都是由这边志工主厨来做。他们在负责，对。他们很辛苦了，都每次来的话，就要至少8点就要过来，7点就要过来准备完12点吃饭以后，后面还要再收拾，所以还是很累。但他们都是自愿过来帮忙。对，很有心，真的是很感动的，真的是。可以了解。那所以再确认一下，像共餐这个活动啊，是每周的2、4都有在这边举办。对。OK， 那像今天也是礼拜4。所以我们今天就可以一起去看看共餐的环境跟怎么样运作的。好，欢迎啊！好，那今天非常谢谢苏长老，谢谢。听完苏长老的介绍，才知道原来文山教会这边每周2、4早上都有专门为长者开设的运动课程，可以看到长者们专注地跟着老师活动身体，充满了精神。而课程进行的同一时间，教会厨房里的主厨及志工也正马不停蹄地准备中午供餐的餐点。刚开始的时候，我来这边当自愿的帮忙的，然后我亲自也参与他们的洗菜、煮菜，然后我就觉得太棒了，我自己煮的都没有这么好吃。他这里供餐是中午那聘请的那个厨师也是有证照的，而且最主要就是卫生很干净这样。从备料、烹煮到盛盘，每一个步骤都毫不马虎。最后看到桌上盛装完成的餐盒与水果整齐的一字排开，那画面真的非常壮观，也令人感动。运动课程结束后，也就是供餐开始的时间，长者们陆续入座，一边谈笑风生，一边享用美味的餐点。首先呢，我很喜欢这边的氛围。来这个教会，感觉就是它很温馨，他也不会一直逼着说你一定要受洗啊，从来都没有。大家庭非常好所以来这边吃饭变成是我每一天最期待的、最高兴的。这里对长者们来说，不只是运动和用餐的所在，更是能够得到陪伴与关怀的温暖。这节目其实还有20，全部20几分啦因为以前有咧访问迄个苏珍苏淑珍有迄个私房菜伊咧传承因的新妇等于时间的关系，所以我这大家简介掉啦咱若要看咱这个来另外过来看，还是私下甲我讲，我还是叫苏珍放你看过来另外这就是这个世新大学新闻系的同学来，这我嘛简介一块尔咱来看者，因这嘛是咧甲咱访问咱的教会。
长辈们随指示摆动手脚热身做运动。这是文山区的社区照顾关怀据点之一——文山基督长老教会，每周会举办健康促进课程及老人共餐等活动。以前就比较不喜欢出来在家里，那现在出来都结交一些老朋友啊，运动大家聊聊天啊，就觉得蛮快的。这里的餐啊是做的很好。这个陈启威大哥啊，今年90岁啊，干了给咱家嘛是这样。可以呢，跟大众接触以后呢，就可以自己不要封锁在那个看电视啊，或者家里面坐啊、睡觉啊。好，这边时间关系，我有切一寡条吼。最后就是讲感动甲感想啦吼。这讲我讲几个就讲，咱的成立，咱社区成立已经差不多到今年到6月7日就满7年啦吼。啊，咱看见真济，咱的附近的社区的这个中者呢来到咱教会吼。啊，因真欢喜，为他开始惊，毋敢入来，到即摆来遮足自然的，啊，交真济朋友吼，啊，遮啉茶开讲，啊，个玩桌游吼，拢迄个。咱即摆个今年个增加迄个电影欣赏吼，啊，足出面拢家己摕一寡迄个啉醉吼来迄个大家若是咧同乐会安尼吼，真拜五下晡，咱有时间嘛当来参考啦，参观吼。搁来就是讲心灵的关怀是咱基督徒的功课啦吼。即我讲两个简单的例就好吼。迄个咱团队吼，你看伊真有这阿妈演的吼，妈妈演。伊来8个月来了，伊8月来到即摆吼。啊，最近吼有发生2个代志吼，一个妈妈吼住伫深溪啊，啊，因为伊先生过身，无伊进前就甲先生拢分居啦吼，拢无住做伙吼，啊，所以2个可能感情毋是解汇款吼，这咱毋知，但是就是无住做伙。啊了过身了吼，啊伊拢有咧来，啊来跟拢处理好势了来，甲团队拢会甲因打招呼啦，甲因小姐们甲因开讲。啊，伊甲团队讲，我足惊的呢，我讲你惊哪？因为头七嘛，头七吼，讲我惊阮人会来呢。头想讲啊，你头七恁人来，带好干嘛去啊？我毋是哦，我会惊啦吼。啊，这就是因心灵为啊，虽然刚才有熟悉了，伊会去讲伊的艰苦的所在、惊遐所在。啊，伊讲团队讲，安尼我替你祈祷好无？伊讲好，啊替伊祈祷，心内较平安。团队佫送伊一个十字架嘛吼。伊讲好，啊你摕转去吼，送你安尼，这是一个例。咱若爱佫故事较，都听团队佫讲啦吼。过来就是咱迄个地动4月13当顶2礼拜尔嘛吼。7月58分，7点58分地动，啊，咱才9点半就有课程啊，就吸引伊来啊，一个妈妈住伫木星路，伊住11楼，啊，迄11楼，迄电佫无电，7电楼袂当停电，袂当电费袂当行，啊，伊要来咧，啊，变安怎？哦，爬，佫行落来，行到这讲哦，骹足酸的啦吼，酸无要紧，伊讲足惊的，啊，团队甲讲因听有话讲，啊，无甲你收惊好无？团队这步呢吼，这步上好，伊替伊祈祷，伊讲好，替伊祈祷，个甲伊做伙祈祷，做祈祷了，啊，你有较平常有，好了，开咧吼，这就是心灵的安慰，心灵的关怀啦吼，这是咱做基督徒爱做的，吼，所以呢，咱毋是干那看啊人来安尼就好啊，所以是讲，互咱参考，啊，佫真侪故事啦吼，因为咱时间关系，咱无佫讲起。所以咱这是2年前的影片啦吼，啊，咱83周年的时候要做。纪念车身有咧，有遮，所以咱这信仰的前辈有遮好的脚迹，吼，互咱应该用信心甲军队吼来，互咱的社区或者中者甲咱教会好的结连啦，互咱教会成做互咱社区的中者身心灵的牧养关怀中心。所以讲，当福音无搁用讲的啦，是用利用耶稣的疼，实际去关怀遮社区的中者时阵咯。社区得接纳咱，甲认同咱吼，互咱诚做教会诚做社区真好的见证，啊，甲真好的祝福啦吼。好，最后咱用诗篇第90篇17节甲上帝求讲，上帝啊，愿你坚固阮的手所做的工，愿阮的手所做的工，求你坚固伊。以上，多谢。咱后礼拜献工，因为咱的伫外长老拢会阁甲咱通知，所以咱就莫看，咱家己有时间咱家己就步来看吼。咱请咱掀开第6页，
咱来看教会消息。第3点，下礼拜4月21礼拜吼，就是要迄个三峡教会李仁和牧师要来请安募款，请咱兄弟来关心甲代祷吼。因嘛要来募款，嘛要来预备啦吼。咱伫迄个楼骹有因要预备伫个布告栏遐吼，咱先爱去看，因为有诶物件是你爱先登记才有，毋是讲伊爱早这诶物件拢甲恁准备来，比如讲迄个油饭啊吼，早汉者来无人要买歹去，所以迄拢爱用登记，所以请咱小等下买，先去遐看者，先登记吼，因嘛较好准备啦吼，安尼。第4点的少年团契，4月20到22，少年要去迄个埔里举行迄个春季的成员营吼，请咱代祷吼。咱这次要来颁发迄个奖学金请国中吕新妍叫你列名就来头，你就来头前面哈。高中张信怡、许伯恩、陈佑新，大专林崇慧、黄慧谦。许承恩、张约典、林崇珍、张赫，研究所吴玉成、朱月贤，来，赫来，新妍、伯恩、信怡、刘鑫、约典、阿谦，许承恩。崇慧、张赫、崇真、玉成，好，月贤没来，好，我们为他们来祷告哈，咱为因来祈祷，愿上帝继续加添智慧甲气力伫因学习的顶面，咱同心来祈祷。全能的上帝伫你面前，阮感谢你，或者的细囝因伫学生的时代，有上帝你所赏赐因的聪明智慧。帮助因，互因对因所学习的，成做因未来的基础；互因学习的，成做因未来因人生上帝你要使用因会遮的所有一切财物甲知识，愿主赐福因的学习。愿咱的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多谢，来组长帮我发。这是咱来行平安礼。咱礼拜还未结束哦，吼，虽然行平安礼了，咱阁有要祝福。先请坐。咱今仔还阁有新的朋友吼，爱介绍者无？请坐坐。好吗？平安，真欢喜，咱今仔日有2位长辈来到咱的中间，甲咱做伙主会。第一位是陈启辉陈先生，咱欢迎伊。
伊对只影片中间有出现，就是陈启慧陈先生，伊是90几岁啊吼，90岁啊，我看伊写字甲伊的元气拢足好势，愿主继续保守伊啊，欢迎你啊，佫有一个是新照。哦，好，迄个吴正雄，迄个残照画，迄个，啊，因为83岁。对啊，伊新照，所以有一位啊，就是因为等于讲有代志，所以因先离开啊。对，有2个夫妇，就是一对翁仔某啦，嘿嘿嘿，一个吴先生，啊后回然后伊过来的时阵，咱再来介绍。好，欢迎你，欢迎。这是咱来吟线尾变的诗388首，吟诗煞请牧师来祝祷。信心同在扶持甲帮赞，甲咱正人之地对这粒到因世代无煞。阿门。请坐。啊！你无去拉米比赛，啊，像你这落比赛啊，你无去比赛，你袂晓哦，你去加油，你无去加油，哈哈哈哈哈！别别。